什么呢？受不了肚子，还喜欢吃甜食。加油！可是老师，你一次都是你吃，大家都要吃的那种。我走一趟什么精湛美食街什么，我只要走一趟我就完蛋了。完蛋了。那我又吃不了那么多啊，所以我身旁的亲朋好友或同仁就一次尝一口。对。皇帝用膳有没有？皇帝还弄银针的，老师没毒。这个我觉得你不要看这样，金额不大、哦。对。每次这样买来买去，对小资女来说是负担。小资，你看连 Starbucks 跟 Seven 的咖啡就会有差喽。对。喝咖啡就会怕，哎，一个一百多，一个几十块这样，就会有差，对不对？对。我有个朋友啊，我每次要约他吃饭，他就说不要，我要减肥，我要省钱。然后他就，但虽然他没有吃饭，我就看他去给我买一杯60元的珍奶，然后去便利商店缴个费呢，又随手哎拿一条巧克力，然后最后要回家的时候呢，就说哎我来买个甜甜圈吃好了。然后我帮他这样算一算了，他虽然没有吃饭，却花了将近200块，根本比我吃饭还要贵。哇！然后所以他根本就没有瘦到，而且还根本就存不了钱。对，嗯。讲到这个，我想要一个很好笑，就是我周遭有很多女生的朋友很喜欢吃甜食。那这个甜食的来源是什么？大家可能想说，现在小资女要存钱嘛。对。那比如说你一个便当80块，那比如说有时候我们去吃一些餐厅，可能100多块的餐厅一个简餐那一种，不过他吃完就会可能餐厅会再附一个小小的什么红豆冰啊，一球巧克力，那种抹茶的那种冰淇淋等等，然后吃完他觉得哎、欸、这个甜食是不够的，所以他才会再另外再叫一个主要的甜食，因为现在一个主要的甜食呢。对，他觉得，因为他觉得说他吃完，他一定要再一个。那如果是那一个甜食，反而比他这个定食还要贵，对，还有200多块。然后夸张到什么？比如说，我就说，那你就去买一个蛋糕。然后他说不行，那个蛋糕是一片的，一片他觉得他吃起来不过瘾，所以他都喜欢吃那一种，比如说他直接去蛋糕一个人吃，对。而且我旁边这位女士也是这样子，是这样吗？她真的很夸张，因为像我们有时候半夜要去吃东西，我们就会找即刻茶房那种24小时，那我们就是要去吃咸的，然后她都会说她要买甜点。哦，她是真的爱你，是真的爱。她是真的爱，而且那时候她有的24小时，像85度C或金矿，她就会去那边买蛋糕。那好嘛，她自己要吃的买就买，她还会跟人家要蜡烛。蜡烛，明明没生意。然后呢，甜点出来，自己还在那吹那个吹蜡烛，就是一个很好的气氛。我常常会生一些奇奇怪怪的借口，管他谁生日，就是买蛋糕点蜡烛。老师也是喜欢吃蛋糕，我是喜欢吃甜食。但你们记得之前有一个经济的实验吗？就是小时候能够忍住那个棉花糖不吃，跟不能忍住的孩子，15年后追踪，能忍的那个以后就钱存到钱了。那个甜食就是要忍，你不准了。你存钱存现在家财万贯还是照吃甜食？我年轻的时候，现在我当然花得起啊。我是说我年轻，我想到一件事，我大学一毕业的时候，曾经在一家广告公司当秘书，一个月薪水是22K， 同步我还在补习班教书了。几年前到现在还是22K， 对啊，好惨哦。台湾薪资没钱，那时候就22K。结果呢，我们那个公司好像是老板生了一个女儿之类的，每一个人发一条蜂蜜蛋糕。哦，对，传统的。对，那时候22K 的上班族女生，一条蜂蜜蛋糕自己舍不得买。老师还去偷同事。两砖头。猛哎，先咬一口。哦，这你的我不知道。哦，那我没有，拿你的咬。啊，这我也咬两。但我要说省钱那个心情，我到现在还记得。那一条蛋糕我很坏，我没有带回家，因为带回家我妹妹我弟弟一抢就没了，连家人都在防，对，想自己独吞，对，我就藏在办公室的冰箱，而且我把它一个一个分，就是不是一条一条会干掉，所以我把一个一个一个分装藏在办公室，所以我就每天中午的时候呢就吃一块。每天吃一块，那你12块不就可以吃12天？对，那悲剧发生了，我到现在都还记得。我袋子吃了4块5块，有一天回来就不见了。业务部他们通宵开会，不知道谁的就把它拿走吃掉了。我 almost 哭了。可是也不能说，说出去不能说，因为我只是个小秘书。重点是小鼻子小眼的吃一块蛋糕，你在那边哭。很重要，我要讲是那个心情，就是你那么爱吃，你还忍住，然后那个不舍得自己花钱，对，對喜欢甜点，你这样才存得了钱呢、啊，真的，你看22K 对不对？对啊，22K。可是现在蛋糕
它的价位，你有日式的，有美式的，有泰国家的，这个不得了。对对，这个钱花下去应该这个钱一定要忍。其实刚刚徐伟老师讲的很好，那个概念就是别急着吃棉花糖，就享乐当然好啊，你每天吃蛋糕，每天喝高档咖啡当然很好。可是呢，你想要这个存到第一桶金，你必须也牺牲一些享乐的过程。其实我前一阵子看到一个调查数据，我有点难过了哈，就他是调查这个台湾整体的上班族，结果有高达70%多的上班族表示，他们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存到人生的第一桶金，真的是非常辛苦的一个阶段。所以如果你真的想要很快速的时间之内存到人生第一个100万，或者是200万，或者300万，你真的必须牺牲一些享乐的一个过程。我举例哦，不是叫大家不要喝咖啡，而是说你本来每天要喝100多块的咖啡，那你可不可以换个方式？比如说我今天喝100多块，明天喝超商的，后天再喝3合1的，大后天再喝自己泡的，或者是跟同事 share。其实这样长期累积下来就可以多出一笔钱。那事实上我之前也做过一个算是一个统计，很有意思哦。我们刚刚提到一杯100多块的咖啡，对不对？好，如果对自己残忍一点，我一天省下100多块的咖啡，那不就是一天省100块，那一个月是省多少钱？3000块。这个数字很简单了哈。好，3000块，那我去投资3000块蛮多的，对不对？很多。好，那3000块我去投资一支基金，那一年我不要算多，一年的投资报酬率也不过8%。经过20年之后，我可以请教甜甜嘛？你觉得这笔钱变成多少钱？数学题难算哦。还凭想象力，一个月省3000块，那一年不是三万六？可是重点是我拿去投资基金，一年赚8%，经过20年之后变成一笔多少钱？有没有选择题啊？100万，72万，720万。720万没这么多啦，答案是400万，400万也很多耶，400万也很多，很多。所以为什么不要说400万，你有100万就听起来就很多。对啊，很多啊，400万，400万真的很多。所以我记得之前，我前一阵子在路上碰到一个观众，他说他好喜欢看我们上班这档事，当然就是主持人很棒之外，谢谢。他说我们在节目里头讲到的一些基金，他有去买，这3年来平均每一年他都赚10几%，他觉得对，他们觉得他不懂得看盘，所以他其实觉得这也是一个很好的理财方式，稳稳的这样子，对，稳稳的赚钱。我在提醒小资女一件事，因为我很喜欢吃月饼，红豆月饼，以前我没有，因为月饼一个是比较贵的甜点。要好几十块，我印象非常深刻，就是我没有钱的时候，我就每天看，因为不像现在一大堆人送我月饼，那时候我就每天经过那个糕饼店看看他不买，我忍到什么时候买？忍到中秋节当晚8点以后，所有的月饼会5折出清。哇！我就忍到中秋节晚上8点以后，我进去买一个蛋黄豆沙月饼，你就跟在面包店要打烊之前，对啊，等级一样的道理，这样才能够存钱到今天呢。拍拍手，这个要忍，要忍住。好，甜点不能忍受。第四个是什么呢？只要想收集，就想要拥有全部。对啊，因为大家要带东西来，就是这一趴了，一定要的。而且啊，要收集，一定要至少收集2套以上。浪费钱。因为一套它可以放在展示柜，一套可以拿出来跟朋友分享。就像这一个，谁要？这个 Hello Kitty 的星座公仔。好可爱。这个绝对很少人看过，而且像我这个家里就有2套。哇！为什么你会？Hello Kitty 的杯子卖我10块都不要。哎，你不懂，这个 Hello Kitty 杯子我有3套。哎呀！他跟你喝一套拿出来给朋友看。请问一下，你几岁开始收集的？我国中就开始收集东西了。真的假？就是 Hello Kitty。我没有，那时候是邮票。邮票。首日封跟以前的公车卡有没有？你很尊敬邮差，对不对？没有公车卡，那每个图案都不一样啊。对，那一定要收集啊。从国中开始有这个嗜好。对，然后这个杯子重点为什么要3套？一套放柜子，一套拿出来喝，一套就这样可以秀出来。哦，而且像这个啊，这个也很少人知道，这是万圣节便利商店的娃娃，有，它可以什么？它除了套这样可以玩之外，它每一个衣服都可以换。哦，哇，好可爱啊！这个是超好，这贵不贵？300多块，对。
一支啊，还好啦，三四百，所以你想要拥有全部，一定要。他只要出，你就会想买。如果缺一个，我就觉得那根本就没有价。完全要收集掉。商家收集就是要这样啊。商家看到你抓准这种心态，贫穷的未来了。哎，你也是贫穷。可是这都是会增值。如果你的老师这样，如果还有疗愈效果，让你更努力、更拼工作，就值得。会，这是一个目标。这是一个目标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像我收集的东西呢，就是会让你有目标的，而且是会让你越来越开心。是吗？真的，因为我收集的东西像是那种便利商店都最基本都一定有嘛，这印章啊，然后还有这种最古老这一开始，哇，这个是十年的历史了。你几岁开始收集 Hello Kitty？ 大概从国中之后就开始在收集。真的假的？为什么想要？因为我觉得便利商店的东西是无价购物量，因为它从一开始基本上你只要花70几块，我本来就会去买东西的情况之下，我再得到这个点数本来就是一个附加价值，所以对我来讲那个不是花钱，那个是可以收集一个乐趣，而且再加上我又喜欢它，可以免费得到它，为什么不收集？没道理啊！没道理啊！想没道理。可能不用花那么多钱，你只是为了集那个钱，你就花更多。但是我买东西都是我本来就会吃的啊，不是因为为了这个东西我才更花更多钱，我本来就会买那些有的没的。这是便利商店，可是你后来会自己花费，比如说日本带一点，会带一些东西都是实用级的，有吗？还有很多东西是台湾现在你知道要买也不好买的东西，有没有厉害的推荐？这个杯子啊，我跟你讲，这是日本的那个红茶，你一定要买6罐才可以买到得到一个这个东西，然后它总共有4个颜色。在哪边买6罐？到那个便利商店，指定的便利商店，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动员我所有的朋友，包括店老师，帮我去买那6罐红茶，所以就可以得到这4个杯子。而且喝它这4个杯子，喝得快死了，一直喝，因为每一个便利商店的杯子颜色还没有齐全，你要去帮他找，会生气。你要先进去那家便利商店看，说有没有这个颜色的杯子。如果没有这颜色杯子，我待会被沈伟如骂，买错了看怎么办？对，所以我再去买他6瓶，然后等到这个杯子。测验友谊的时候，哎，这个还不好带，你放那个还要用特殊包装。我就放玻璃柜里啊。因为它有盒子啊，他来的时候有一个这个盒子，很可爱，这个好。对，除了这个之外呢，就是那种连锁素食店嘛，因为我本来就也蛮爱吃这个东西，然后儿童餐对我来讲就小小的分量又刚刚好，所以我就开始去收集他们这儿童餐这个系列出来的，像这个 Kitty 它会旋转，啊，好可爱，它是运动系列的，而且你不要看它这样，为什么它会旋转？运动它可以拔出来哦，它会这样自己站立哦，就这样拔出来，它会自己站立，它叫跳，它会自己站立耶，你不觉得很厉害吗？它单脚站立还会旋转，点在哪？你也会自己单手这样子站立啊？有啊有，这个更可爱，还会摇呼啦圈，很可爱，就是每一个东西它是非常精致的。然后包括我去日本啊，我也很爱玩扭蛋，但是扭蛋我觉得扭那种小公仔真的不算什么。这个东西呢，它是可以测验你，像你今天的恋爱运好不好，就靠这台测验，就这样子旋转它，就旋转它，后面东西掉啊，卡住。哎呀，那你就没恋爱运了，别测了，断了。Sam 老师的收藏让人看了都想要。地球鹰到现在，不管日本还有美国，它一直在发售新的，你就觉得这两只好像一模一样，对不对？对啊。那其实他们还有分呢，有分动漫版跟卡通版。哎呦！之前收集到一个很引以为傲的东西，就是这一只，这就是无敌铁金刚的钥匙圈。钥匙圈，这么多。然后呢，还有一个就是呢，日本的这个卡通大家都知道很有名嘛，就是那一只猫咪的，你看它也出了无敌铁金刚。